天天喝，你除了喝酒还会干嘛呀你？媳妇儿，要不叫代驾吧？叫什么代驾？我不会开车吗？那叫驾钱吗？我告诉你啊，毛骨头，我开车你最好给我闭嘴，我现在看见我就烦。货车，遇到关键时候就掉链子。哎，木头，这车是不是早就坏了？你干脆修啊你！那你换呢？我知道，你可别说话。咻咻咻咻，短。陈翔六点半。